咱们书院里混进来一个女孩，你们当中谁是这名姑娘当主厨书院？一会儿目标出现之后，想办法让她上你的黄包车，我们的人就坐着。快，小船离开这儿。我可能得先走了。哦，好，我希望你能像她一样天然于世间，不拘于世俗，每次靠近你的时候都面红耳赤，脸红心跳，呼吸急促。你是不是思维？我们还会再见吗？祝美琪，我们别了，走了，好久不见。你好，我叫刘思维，我叫朱美吉。爱在飞机降落前。不，我真服了，这飞机上哪儿有邂逅啊？清醒点，姐妹。再说我恐飞，你不知道啊？不说了，关机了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我借过，借过，借过。借过，我借过了。OK。你好，你好。是在跟我说话吗？哈喽，你好，你刚刚……哦哦哦，是，我是靠窗，你是不是坐错了？哦，对不起啊，我没看，我直接坐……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过来吧。我来帮你吧。谢谢，这好像有点卡住了。没关系，我来。妈，谢谢。妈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妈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妈，对不起。妈，劲儿使大了。没事儿，节奏感还挺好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请您系好安全带，我们的飞机即将起飞。马德里今天的航……你先说。我说吗？你说吧。行，那我先说。我说什么？我说，你看那翅膀大不大？你看我这问的。你飞马德里是你飞马你飞你是你是马德里人吗？我是瓦房店人。我也是瓦房店人。哦，真的？好巧啊！好巧啊！怎么这么巧啊？可能因为我们都是从瓦房店飞的吧。这样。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我是个 UP 主。你按哪一波？不是，我是想说你是做哪方面内容的？我是做星座相关，运势。哦，星座是吧？你看我是水瓶座，你能不能帮我看一下？你是水瓶座？啊，对。我也水瓶座。
真的？真的、哎？太巧了！哎，那你看一下我们星座本周的运势怎么样？哦，如果你是谈恋爱中的人呢，那么你单身的呢？像咱们这种单身的人呢？有什么需要注意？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没有什么特殊的，就是在飞行过程中多注意身边的人吧。喂喂，慢！我这座椅这角度太大了，那个挺舒服。是吗？那个你调一下。我调一下。我去个厕所。你上厕所。啊！不是你叫什么？我叫刘思维。你呢？我叫朱美吉。美吉，我去个厕所。你上哪儿上厕所？我去头等舱。你帮我跟机长带好。我收到。疯了，我说啥呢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头等舱不让进。朱美吉，放松点，把最好的一面展示给他，跳舞。刘思维 ，look at me， 你的座位在这。刘思维 ，look。太尴尬了。啊，挺可爱的。哦。还是你跳的好。谢谢啊。你过来。你刚才那个哦，你是不是练过舞蹈啊？没有，我就是小的时候接触过。什么舞种？我那个时候比较叛逆，我接 Lucky。不是。Popping。Breaking。Ballet。这种叛逆是吧？也挺叛逆的。你做过什么叛逆的事吗？我小的时候比较喜欢听摇滚。二位。不好意思啊，那边有个小孩吐了，然后空姐跟我说这儿有个空座，我。可以。不好意思啊。没事。哎。你刚才说叛逆的事儿是什么？我小时候二位不好意思啊，那个能不能稍微小点声，我睡会儿。行。坐，听歌。我想和你赏最美的风景，看最长的电影，听动人的旋律。要不你多唱俩字呢？要不你多睡会儿。睡这么快啊？这样，我换首歌。好。R&B 你喜欢吗？可以。这首你肯定喜欢，虽然它发行的比较早，但是一听就是那种特别特别有。他刚才那个没事。你好。你好。怎么了，先生？升舱两位。是二位男士吗？是我和这位女士。对，我们俩。两位一万，这么贵啊？那生一位。一位。生他。行。先生。恭喜您升舱了。我升舱了。 First class this way, follow me. 美琪。我给你分享一下我的歌单吧。可以啊，看看你喜不喜欢。我肯定喜欢，你就放吧。越过四十像水海，有没有人能告诉我，可是苍天对你在呼唤。别吵了。这样可能会吵到其他乘客。飞机一会儿可能会颠，二位就不要再发颠了，好吗？Thank you。
你的歌单好嗨呀、啊！是吗？哎，你好，那边有个小孩吐了，我能等会儿，空姐升舱，升他送我吧，恭喜你升舱了啊！他们就这样 ，First class this way, follow me。哇！一万块钱，早知道咱俩升舱了。对呀、啊，没算明白账。是。喂。那孩子这么能吐吗？什么孩子？吐哪儿了？那你是为啥要？我听说坐这儿能升舱。我已经坐这儿了。啊哈哈！你们排队呢啊！我一会儿来啊。哎，到你了，待会儿叫我一声啊！谢谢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怎么这样啊？没事，这样挺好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受前方气流影响，可能会出现颠簸，请您回到自己座位，系好安全带。我系好安全带。哦。请穿蓝衣服的男士回到自己的座位。请穿白衣服的男士回到自己的座位。我回去。请坐在40B那位脸挺大的男士回到自己的座位。你回去吧，你回去吧。我就钱白花了。说他没说你是吧？对不起，我也花钱了吗？这个是什么提示啊？哦，这个是轻微颠簸提示，没关系的。哦。这次呢？发电报呢？啊，嗯，开玩笑呢，这个是完蛋了。我快把耳机戴上。什么？听音乐，哦，分散注意力。好。我。哎，这咋又给我颠回来了呢？就近坐下。我头等舱的，我这排着队呢。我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是本次航班的机长，请相信我，一定会平安。哎，你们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已经找回遗失的机长，飞机即将平稳着陆。哎呀妈呀，怎么给我颠这儿来了？磕死我了！是不是快到了呀？哦，可能是吧。嘿，思维，我在。帮我查一下今天的天气。今天天气挺好的，适合去湖边走一走。落地了什么安排？哦，我今天可能得跟团队一起。明天呢？哦，明天我有课。那翘了呗。我是老师。周三有时间吗？周三我得周四吧。这样，干脆周六吧，肯定有时间吧。我周五晚上就飞回去了，我这次出差工作排得太满了。啊，没关系没关系，马德里见不到的话，咱们回国也是可以见的嘛。哦，我大学毕业之后就留在这边定居了。啊？我不太经常回去。哦。啊。那你有再来的计划吗？我不知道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已平安到达目的地，请您携带好随身物品。把房电航空祝您旅途愉快。喂，大家都到了是吗？哦，好好好，你让他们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能出去。对，哦，谢谢啊，拜拜。我可能得先走了。
哦，好。头等舱不让进。哦，谢谢啊，祝美琪。我们别了，走了。啊，二十世纪初期，被称为东方巴黎的上海，军阀割据，列强横行，各方势力汇聚于此。在这乱世之中，未知的危险正弥漫在整个渡口。坐车吗？不坐车，坐船。春风绿江岸，钟声邀客船。目标的船已经靠岸了，他身上有一份机密文件，对咱们稽查队十分不利。目标什么特征？目标身高1米6到2米之间，性别男或者女。不是，你等一会儿，他有一个，你等一会儿，不知道不用生编啊。我怎么不知道啊？他给的消息就是很笼统啊，白衬衣、紫胸针、粉色蝴蝶结箱子。你说笼统不笼统？你说你有病没有病？怎么跟上级说话呢？我纳闷，你怎么当上上级的呀？我二舅是咱们稽查的，你管着吗你？干好自己的活，一会儿目标出现之后，想办法让他上你的黄包车，只要把他拉出渡口，我们的人就做掉他。明白。记住，这次的任务，千万不要暴露身份。要低调。收到。啊，我走了。啊，我整个渡口你最高调。什么事？师傅，罗兰饭店走。刘思维，是你吗？刘思维啊，你认错人了，朱小姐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认错人了，你知道我姓朱。你认错朱了，刘小姐。不是，你别装了。这两年你去哪儿了？这两年我当初咱俩约好在这个渡口一起坐船去南洋读书，是。结果你不仅没来，还人间蒸发了，到底为什么？我现在没法跟你解释。你不用跟我解释。亏我这两年一直都在想你。啊？我想你家是不是发生变故了？是不是喜欢上别人了？我没有。是不是高位截瘫、小脑萎缩、发际线突然后移，不好意思见我了？你想我点好呢？但我没想到你竟然成为了一个立功。一想到这些，我的心呢，它就舒服喽。啊啊！不是，其实我是我是一个我是把这个行业垄断了，现在不叫黄包车了，叫刘包车。行，刘师傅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我不得照顾照顾你生意吗？去罗兰饭店多少钱啊？10000大洋。你穷疯了。刘包车就这价，坐不起你别坐，赶紧下来。来，行，你不送我自然有人送。再见。白衬衣、紫胸针，等一下。干嘛？粉色蝴蝶结皮箱？怎么会是他？不是，你有事没事？没事，我走了。
哎，啊，干啥呀？哎妈，我没碰他呀，这冲过来多人呢，我天！不是，你到底想干嘛呀？我还没想好呢。嗯？啊，我是不是有点低血糖了？你不起这么大范儿，很难低血糖。那什么，那边有卖糖的，你给我买一块呗。行，等着。那边不是卖糖，刘思维。人可以穷，但不能偷啊！你把我箱子还我来！大爷，你这箱子这太丑了，搭不上你，我给你扔了吧，买个新的。那我里边东西呢？这里有东西啊。那我是代购啊，我拿个空箱子，你赶紧给我。你等一下，两年没见了，你不想知道我最近在忙什么吗？你不拉黄包车呢吗？那是我的副业。哎呀。我的主业是踢球，不是远不？你别踢那玩意儿，没有前途。刚才那个是不是目标？再这么翻下去，你就成目标了。那不是目标，你这磨叽什么呢你？那工作时间，你怎么老跟美女搭讪呢？美女，她美吗？我觉得一般啊。干嘛呢你？不是，现在目标找不着，你知不知道？那任务取消了吧？嗯，咱俩谁是谁上级？不，咱俩你是我上级。你少废话，你自个儿动动脑子。目标的船是从南洋开过来的。身上肯定有不少的洋玩意儿，你可以找一找，谁越是洋气，就越有可能是目标。洋气，还好没给我磕坏了。不，哦，这位是？我是谁不重要，他说你长得一般。啊？啊？不是，刘思维，两年没见，你逮个路人就骂我是吗？不是不是。行，我承认我长得一般，但我。气质还可以吧？今天在船上的时候，可是有好几个阿姨说我洋气呢。洋气？你最土了！啊，路人都不找了，贴脸骂是吧？我哪儿不洋气了？啊？我就拿这手帕来说，被我这么一握，多洋气呀！好洋气的手帕呀，我喜欢，你送给我吧。啊，你用手帕？啊，行，那你喜欢就送你了，反正我还有洋气的太阳镜。哎呀，太阳镜我也喜欢，送给我吧。那我还有洋气的帽子，我喜欢。洋气的衣服，我喜欢。洋气的裙子，我喜欢。哎呀妈，这两年我变化挺大的。实话说，我买这些东西的时候觉得挺洋气的，但怎么到你身上总感觉洋气不足呢？啊！没事，没事，喜欢送你了。我赶时间，我走了啊。不，不行，你现在还不能出去。为什么呀？除非你把你的衬衫、胸针、皮箱都给我。我明白了，你根本不是个黄包车夫。你存要饭的呀？你是不是我要车来了？你不能上他车，兄弟，你生抢啊！过来来，这给你，这活我拉了。不是，那我拉什么呀？你拉这个，这我这个还有这个都拉走。我拉哪儿去啊？你绕北京城转一圈就行。这里是上海，好吧？对对。来，都给你，走，请好吧，您这。快，刘思伟，啊，你把他弄走了，那谁送我呀？你先把箱子给我，我送你。来，你送我上车。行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干嘛？等一下，来，把我这衣服穿上。啥意思？我拉车呀？不是。我拉的比较快，我怕你着凉嘛。哦，快上车。行，罗兰饭店啊，坐稳了啊，走了。应该来得及。啊，是这个方向。哎，哎，拉磨呢，在这儿。我热个车。
行，你慢慢热，慢慢热，放下。啊，放下。黄包车来喽，给啊，走，得嘞，去你的吧，没听说过。刘思维呀，你这两年还学会说相声了是吧？我给你来一段啊，打竹板。那不想听，不想听啊！不是你干啥呀？你一会儿这样，一会儿那样的，你是不是就舍不得我走啊？我是。你不是你在装哦？哦，那你两年前想什么了？我想你啊。我想你一个人在国外，是不是很孤单？是不是吃不惯那边的东西？是不是每天都想家，偷偷躲在被窝里哭？是。每次想到这里，我的心呢，就舒服了。哇！哎，我哎，刘思维，你报复心太强了。还行。黄包车，来喽！你快点，我现在就要上车。真坐呀？哎呀，你赶紧的吧你。大哥，你这就有点抽象了吧？你是跑得太快，车没跟上吗？不是，我听说这儿一叫黄包车，直接给钱。来，给钱，赶紧走。刘师傅，这趟活儿还是我拉吧。你拉不了我，你就两根棍儿，咱俩滑雪去呀、啊。我用他的车拉，上车吧。朱小姐，哎，他是？他是刘包车的车管。上车。哦，明白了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你们谁送都是一样的，对吧？是。走吧，师傅。等一下。我有东西要送给你。不是都这会儿了，你还真是个情种，你送他什么也没用。再说了，一会儿上边你送我的呀。巡捕大哥，有人带违禁品。什么？违禁品？出来！哎，不是，什么违禁品？我不是。包打开，我打开。我有手榴弹，还穿成串。啊、我不是。喜欢盘手榴弹是吧？我没用。闭嘴！东西没收了。哎，大哥大哥，人不抓吗？抓什么人？我只抓乱党，耽误功夫了。啊！刘思维，大哥，到那边记得给乱党带好啊！乱党！妈，你乱党啊！我不是。你不是什么？不是手榴。手什么手？我动什么动？我没动。党党什么党？好，抓住一个手动党。哪个党啊？都别动！你又是谁呀？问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谁呀？刘思维，你死定了！二舅，本来我不想在这渡口动手，没想到咱稽查队出了个叛徒，给我烧！美琪，没事，别怕啊！你别乱来。咏春，刘思维。你肉搏啊，枪呢？我没枪。接着，辣椒水，这能好使吗？一般。那我就不怕了。往后反劲儿啊！哎呦我去啊！往滚一边去！上！娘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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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二舅，我抓住他了！你们这帮废！快走！小心！小心！这边！哪儿跑？行了，都给我去死吧！二舅，你干啥呀？我操！这帮人才都是从哪儿引进的？
都是一些本地的大聪明。时间还来得及，我得走了。那等一下，你现在还不能走，你已经暴露了。你起来，我有东西要送。我帮你送。有船来了，快上船离开这儿，太危险了。我能相信你吗？两年前我没得选，现在你没得选。你跑，他们在这儿呢。快走快走，上船，相信我。好。思维，我们还会再见吗？会，只要相信就会。保重。保重。别动。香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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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先生买烟吗？不要。香烟香烟香烟，哎，小姐坐车吗？我不坐。那你是要买我帽子啊？不买。那你纯调戏我一下啊。你又认错猪了，刘小姐。是你吗？妈，说谁是猪呢？坐车吗？坐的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刘思维。昨夜小楼有东风，痴情泛愁，一上心痛。恰似故人年来再相重，旧日人喜也朦胧，一生光荣。下一个作品是万松书院。画师，妈扯面呢，你都画仨时辰了，究得无理。这是你们的毕业像，我定将你们画的传神。画好了、啊、太好了。画师一直以人像著称。这画的人和人也太像了吧。这多可爱呀、啊、可爱管什么呀，这是人像，你这画的都不像人。你这完了完了，先生生平最恨别人骗他了。是 啊， 是啊，那这画师今天肯定走不了了。哎，你我皆文人雅士，又岂能为难画师啊？您走吧。哎呦，告辞。走吧，走，差不多了啊，站那别动啊。我先生掉水缸里了，快去请司马刚先生啊。先生，这不关我的事儿啊。无妨无妨，不用管我，你们去吃酒。哦，梁兄，请留步。哦，祝兄。听闻梁兄谢师宴后便要启程返乡了，有的事情我怕再不说就来不及了。祝兄何事啊？梁兄可曾发觉我与他人有何不同啊？我早已察觉，近日我越发奇怪，每次靠近你的时候都面红耳赤，脸红心跳，呼吸急促，你是不是有传染病了？有病不要紧啊，不要传染给他人，快去治病吧。不是，梁兄，我健康得很，你也没病啊，你对我有这样的症状，可
可能也是正常的。我见到你就紧张、脸红、心跳，这正常吗？那有的事情你换个角度想想，他不就通了吗？换个角度？难道我对你是？是。我不是啊。你说什么呢？你就是啊。我是啊。好，那我想想怎么跟我父母说。不是，咱俩是不是没想到一起去啊？我是说我对你也有一样的感觉。你也是。你父母开明吗？啥呀，我是说你对我有这样的症状是因为我是女儿身。不用配合我啊，祝休你还是祝休，但山伯就不是原来的山伯了。我真是女儿身啊，你怎么不信呢？不信不信你看。你穿树干啥呀？那重点在树吗？哦，脚没事吧？我看看。梁山伯，你好好看看我。你真是女儿身，太好了。梁兄，此事我只告诉了你一人，你可千万替我保密。若是被大家发现，告诉先生，我就毕不了业了。放心吧，我不会露出破绽的。多谢。你干嘛呢？怎么了？你笑啥呢？我笑了吗？完了，毕不了业了。哎，不是不是，我就是一时知道你是女儿身，有点不太习惯。哎，对不住啊，祝兄。哦，以后叫你祝兄不合适了吧？叫你英台妹妹。更不合适了，更不合适了。哦，那台妹。这样好点吗？一点没好。山伯呀，英台，快来喝酒啊。马上来。等会儿啊，一会儿是谢师宴，大家喝酒划拳，你要这样我肯定会露馅的。哎呀，不会的，放心吧，走。吼，五魁首啊。你不会吗？不是，你这太突然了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啊。好。哈，五魁首啊。六六六啊。感情深呐。是挺深的。你干啥？不是，我后悔告诉你了。我现在是不是有点不自然了？那也太不自然了。那怎么？要不咱们伪装一下吧，算我求你了。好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帮你守住这个秘密。什么秘密能瞒得住我机智过人的马文才呀？文才兄，我们没有秘密。祝英台，你洗头了？平时臭烘臭烘，今天倍儿香倍儿香。那就可以了。来吧，马上就要毕业了，咱们万松书院铁三角一起喝酒的机会可是不多了啊。是啊，就咱们这个三角啊，是不是缺一个铁子？你干啥呢？哎呀，我来了。快点的。梁兄祝兄，文才兄，今日咱们一醉方休。我干了，我干了，你抿一口。凭什么？他抿一口，我必须干了。好痛快。今日我当以离别为题，为二位即兴赋诗一首，如何呀？请。离别愁绪，作者马文才。兄弟，喝鬼酒见不着你我就难受。哎呀，等等，兄弟，我难受。谢谢你啊，兄弟，我难受。你平时你没使这么大劲儿啊？不，你干什么？那个文才兄，嗯，咱俩孤立他。什么？不，咱们是最好的朋友，你怎么能孤立他呢？哦，我不管你们之间发生过什么事儿啊，这事儿我定一下子，你们两个握手言和。
我干啥呀？搁这孤立谁呢？啊，你俩搁这孤立我呢呗？搁这闹情绪了还？哎，文才兄休要多虑。哦，我们敬文才兄一个。哎，我干了。我干了。我抿一口。行行行。还不知二位兄台毕业之后有何志向啊？我还没想好。英台，你呢？我自然想好了。我想当个教书先生。我想教一个当初先生。你那说的是人话吗？山伯，伪装伪装。我想当一名美妆先生。什么美妆先生？你看，美妆。阿文在兄，还不知你有何志向呢？我的志向就是顺利毕业。你言毕了呀？羞愧中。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想知道你们两个有什么秘密啊？我们没有秘密。唱得好。其实我早就知道了，咱们书院混进来一个女孩子，而这个女孩子她就是祝英台，还是梁山伯呀？啊，这不能当咱们亲戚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侯家台有个女孩，我这人比较好心，你知道吗？是你啊？不知道。是你啊？不是，都不知道。我问大家了，那全世界都知道了。文才兄，走了。文才兄，不走了。我告诉你，便是，这女孩就是我。你？啊？不是兄弟，你跟我说这平时，我觉得你这人肯定这 OK OK OK。但你知道吗？这女孩，昨儿你跟我心里面放心。但是梁兄，哎呀。我以后就不能管你叫梁兄了吧？我得管你叫山伯妹妹。山上，再兄，我知道这有点荒唐，但只要毕了业，我定会向你解释清楚。不用解释，既然这大山妹子啥都告诉我，为兄一定帮你守住这个秘密。不是什么秘密，大得过我这个呀。大家快来看呐、啊哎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今天在来的路上捡到了一个什么？香囊啊！一个女孩用的香囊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咱们书院里混进来一个女孩。女孩？我的故事因你而展开。那这个女孩到底是谁呢？哎，祝兄可知道是谁啊？我不知道。好，别问他了，肯定不是祝英台，更不是梁山伯。那就别划重点了。文才兄为何如此笃定啊？莫非心里已经有了人选？当然。是谁？我选王建华。选出来的吗？这是？你就承认了吧，狡诈的建华妹妹。不对不对不对，这个香囊上绣着一个英字，据我所知啊，咱们书院名字里带英的就只有祝英台，所以我有理由怀疑啊，这个人他就是他。哎呀，慢着，啥呀？文才兄，我不合适吧？咋不合适？你帮帮珊珊，你这属于英雄救美。别研究了，肯定不是祝英台。既然你说不是祝英台，那英怎么说？简直是危言耸听！我最烦就是。还是这样子。那就算这个香囊可以解释，你怎么解释我捡的这个手帕上也有英啊？别问了，事已至此，我便告诉你们。这个女孩，她就是我啊！能不是你吗？不是，那我这样有没有好点？你上一边去！对不起！哎，我问一下，为何非要找出那个女孩呢？那我不找出她，我怎么替她隐瞒啊？你多余不？
我不多余，这事儿要让先生知道了，咱们就完了。我知道了，完了。岂有此理！岂有此理啊！我堂堂万松书院竟藏了一名女子，这成何体统？你们当中，谁是这个姑娘？啥意思？我就是那个姑娘。上一边去！胡闹！此事非同小可，我必须查出此人。按规矩，当逐出书院，通报乡里。你们若是继续包庇下去，那谁也别想毕业。我再问你们最后一遍，你们当中谁是这名姑娘？啥意思呀？我这是万松女校啊！把手给我放下！就算你们不告诉我，为师也能猜得出，这香囊的主人，他便是我。师娘，这个香囊上绣着的是英字，据我所知您叫宇文秋实啊。秋实是我的字，我本名宇文英语。师娘是不是有点偏科啊？你有意见啊？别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。既然此事是个误会，那就到此为止了，以后谁都不准再提了啊！这事儿过去了，翻篇了。好，毕业愿望写好的挂书上，没写好的继续写吧。好嘞，好嘞，别生气啊，先生。毕业快乐！谢先生。先生。毕业快乐。多谢先生。师娘，谢师娘。去吧，英台。哎，好了，大家的毕业愿望写的什么？说出来听听。我想金榜题名。好，改成顺利毕业。哦，我想要父母安康。好，我想世上无难事。好，我想要吞并天下所有书院。好小子。哎，行，你我都是文人雅士，不要动粗。你走吧，师娘。走，多走几步，差不多可以了。师娘好像一个抛物线哦。梁兄，你写了什么毕业愿望啊？我什么都没写。啊？我画了只蝴蝶。我希望你能像他一样翩然于世间，不拘于世俗。你呢？我要发大财。我要坐马车，我要游山玩水，我要学以致用。都跟我没关系啊。我要和梁山伯一起。挂上。挂上。
还剩15分钟。睡着了。我语文考试作文还没写呢，数学期末考试还有15分钟啊，都考到数学了，这咋没人提醒我一下啊？哎呀，集中注意力，脑子清醒一点，别整别整。我什么声音啊？哎，管不了那么多了，这可是数学期末考试啊，集中注意力，脑子清醒一点、啊。别整啊！哎哎，不是，同学你谁啊？很明显我是你的脑子。这么离谱的设定你说的这么随意吗？你现在就是太紧张太焦虑了，所以就产生画面感了，没看咱俩都长一样吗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那你既然出来了就帮我做题吧。这不行啊。啊，你刚睡醒，我太累了。哎呀，太困了、哎、我做不了。我好像有脑梗啊。那我给你上点风油精吧。哎呀不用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管不管用啊。来看题，这么管用吗？哎呦，但是我就剩15分钟了，我有点做不了。你怕什么？数学考试你怕什么就考什么。脑子哥，我没懂。别担心，来得及，先看选择题。那就选择题第一题，不会过。我过了吗？太难了。这位脑子你等一下啊，选择第一题是最简单的送分题啊，你说你起这么大范儿第一题就不会吗？那我认真审题啊。cos60度等于多少？ cos60度，咱要不先治病呢。第一题果然是送分题啊。啊， cos60度等于派、嗯、对。我怎么觉得不太对呢？先别着急落笔，我再验算一遍。还用验算吗？派等于cos60度，你哪验算了呀？所以这道题的答案就是派。派写派，选项里边没有派。那我选 C 吧。哎呦，那第二题呢？放心，第二题我一定认真审题。你别老整这个了，你就直接说答案吧。速度是460公里每小时。啊，四。小明的奶奶应该跑不了这么快吧？460公里每小时，他就磁悬浮老太太呀。你这样选个最接近的，选 C 吧。我全选 C 呀、啊，我选择全靠蒙吧。哎呀，没有那么多时间了，事到如今，只能使用那招了。啥呀？全班第一就在旁边。你是说？不好吧？370214，这是考号吧？咱看题嘛。好，高超干嘛呢？没有老师，放松放松，做一个自然的动作。OK OK， 咱们动作小一点。好。嗯，他交卷了，没事儿。全班第六就在左边。全班！哇哦！看周围一圈都交卷了，我们好像被扫出来的雷呀！哎呀，没有那么多时间了，咱直接看填空吧。放心，填空题我一定认真审题。小明去超市买了一斤苹果，一斤桃子。哎，这道题我见过，是吗？问桃子花了多少钱？哦，是这个题干啊！太好了，这道题就出现在同步练习册的第19页、嗯，右上角那道、啊，旁边还画了个小兔子，是吗？一模一样的原题，我押题押对了。花多少钱？选 A。这是个填空题啊！花多少钱？花 A。题型变了，我光记着选项了。你连那个小兔子都记得呀？你要不再想想？我再想想。哎啊！你说咱班这个风扇啊，你说它会不会转着转着突然掉下来，给班长炫了呀？哎呦我的！你在想什么？咱不是想题呢吗？哦，想题想题，真有可能炫了呀！哎，其实还挺危险的，要不跟班长说一声。你不要影响我了，咱做题吧。好，做题，你咱先往后坐，读题吧。
体育室有 X 个篮球 ，X 个篮球，篮球，嗯，台球的数量是篮球的两倍，台球是篮球的篮球，咱是不是考完就能打球了？你别想打篮球，咱就想提，哪来的声音啊？哎，这谁呀、啊？我想象画面太清晰了。嘿，这，可恶，还是赢不了你吗？我要让你当爹。为啥呀？不是，咱能不能就看题看题呀、啊？等你考完，我再回来挑战你。父亲，你注意力集中一点吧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咱先往后坐，读题吧。A 剧场的营业额是4600万。A 剧场营业额4600万，四千六百万，啥剧场这么赚钱啊？不是你别贪腐老王，我不是人间造孽钱。我阎鹤祥，我高麒麟上台鞠躬。考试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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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想下手，不想下手，不想下手。来做题吧。不，你谁呀、啊？我是你的脑子呀。你现在整个脑子都是阎鹤祥，你换回去。哎呀，咱们别考试了，咱说相声吧。哎呦，我在说什么呀？哎，咱看题吧。你放心，我现在只想题，我只想题。A 和 B 要去 C 点集合 ，A 自东向西 ，A 自东向西。走 ，B 自西向东 ，B 自西向东，走。他们在 C 点相遇，在 C 点相遇，相遇会发生什么呢？小 A， 我觉得距离不是问题。我知道的，小 B。哎呦，其实，其实什么？我喜欢你。喜欢的人了，谁呀、啊？是他，我呀。啥呀、啊？啊！其实我现在已经不说相声了，我要打篮球。哦，听说你想打篮球，我要叫你当爹。为啥呀？这是太乱了，这都太乱了，这都太乱了。老师还有五分钟啊，就剩五分钟了。哎呀，你坐，你坐，你坐，你不能下手，不能下手。是不是没完了？这又是谁呀、啊？你给我下去！怎么跟监考老师说话的？啊！不想考出去啊！对不起，老师，我以为您是我想象的。哎呀，老师好，老师好。别套近乎啊！我最烦听到老师好。那个第二题检查一下啊。哦。第三题也检查。第四、第五，检查一下名字啊！嘿，他啥意思呀？咱是不是废了呀？我不知道啊。班长交卷了。哎呀，哎，那他安全了呀？哎，班长右上角那道大题，他怎么写了这么多呀？咱这不就写了两步吗？对啊。班长，圆规没拿。圆规。哪道题有圆规呀、啊？这怎么整啊？我这不管了，剩下的题都不做了啊，直接做最后一道大题，分值最高，赌这么大吗？做出来咱就有可能及格啊。但这是应用题啊，你怕什么？忘了吗？应用题一直以来都是我们的强项。嗯，姐得一分，呀、yeah! ！高超，你给我坐下！这份拿的酣畅淋漓，没有那么骄傲了。接下来，我会调动整个神经，开启记忆宫殿，我们一定能做出来。读题吧。小明和小红步行从学校到图书馆，小红七点出发，匀速步行。出来吧，叉！数学家祖冲之，快告诉我，这道题应该用什么公式？派等于 cos 60°。你给我消失！爱因斯坦，好，你是最聪明的人，快告诉我这道题该怎么做 ？What's your story? You can't speak, you can't understand. For bad, for hopeless, you know what I mean? 你给我走 ！I'm sorry, can you speak English? Out！没有那么多时间了，咱们还是靠自己吧。公式一定就在我的记忆深处。头脑风暴，黄嘉宾，不是，爱情生，不对，不是。
C 加 O 二等于 C O 二，这是数学公式吗？公式。找到了！已知 x 等于 x 的两倍，所以我们套用速度公式 v 等于 s 比 t 就能得出答案，速度就是四小时每秒。韩立，等会儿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四小时每秒？我闻废了呀！你起这么大份，给我来个四小时每秒，我算这啥呀？一个炮，我就说我脑子有炮吧，我完了呀！哎呀，不是，我废了呀！我这交卷了，完了，废了。期末考试考不好，回家我免不了一顿毒打。妈，你是脑子打的是我呀？哎呀，我转不动了，你看着办吧。我先回去了。去哪儿？你走不动吧？你看着办吧。我不管了。高超，怎么还不交卷啊？走神了？嗨，这孩子，考试不带脑子。